非有消息，全球首架，也就是机龄最大的波音777-312客机即将退役。777-312是全球流行的大型宽体客机，于2024年开始载客飞行。法国航空在2004年的4月最早接收了 F-GSQA， 但实际上它的启动用户是日本航空。按照生产线的编号，首架波音777-312是日本航空的 JA-32J， 它首飞于2003年的2月，是777-312的第一架原型机，因此具有特殊的意义。而且它也早于日本航空自己接收的首架波音777-312，也就是 JA-31J， 只不过由于拐三两的接收工作比较的墨迹，入役时已经是全球第3。但是按照机龄来统计的话，它一直是777-312的老大哥。波音777-312在航空业的地位非常重要，它长期是全球越洋旅行的最主要力量，总共生产了832架，现在每时每刻都有300多架在环绕地球飞行。这种大型客机最多可以搭载550名乘客，最远能够飞13600公里，无论社会效益还是经济效益都遥遥领先。但是由于新型客机的不断涌现，777-312的燃油效率现在已经比不上新生代。新型的波音787和空客 A350 由于使用了更多的复合材料，换装了新款的发动机，优化了气动布局，比777-312要省油 20% 以上，逐渐成为航司们的新宠。2024年，波音下决心停产了777-312，然而由于升级型号777-9还没有搞好，许多的客户青黄不接，叫苦不迭。日本航空也是不当停产的受害者，它于2023年11月引进了首架空客 A350-1000， 用来替换777-312，但是直到2024年的8月，它才腾出精力退役了首架777-312，也就是 JA-34J 号。这架飞机退役后去了美国沙漠，估计将被拆解。全球已经有大约50架的777-312退出了现役，至少有10架已经被拆解。主要原因是停产后备件缺乏，拆卖备件的利润比较高。全球最早退役的波音777-312应该是阿联酋的 A6-EBB 号，它受疫情影响于2020年的4月退役，仅仅使用了15年。不过幸运的是，现在它被改为了货机，还会继续使用。波音777-312是人类最安全的飞机之一，投入使用20多年来，从来没有发生过坠机事故，无论是因为飞机质量还是人为因素。唯一导致乘客死亡的事故就是去年新加坡航空遭遇颠簸那次。一些国家将它选为元首专机，包括日本、印度和阿联酋等。印度尼西亚等国的元首出访时也使用本国在其航司的777-312。日本航空的竞争对手全日空已经退役了15架777-312，日本航空现在有9架空客 A350-1000， 按说应该退役相应数量的777-312，但是由于全球的飞机紧缺，退役工作延迟了。他于2024年8月退役首架 JA-34J， 近期退役了拐31，估计下个月会退役第3架拐三两，也就是全球首架建造的波音777-312。现在777-312同样也是中国航司越洋航线的主力机型，这种飞机的目录单价 3.75 亿美元，中国各个航司一共引进了140多架，他们大部分的引进时间都不算长，估计再用个10年不成问题。日本航空的777-312退役后，估计全部都会飞往美国。美国的二手飞机市场发达，管理规范，能够把退役飞机卖个好价钱。日航的777-312或许拆卖备件，或许转换为货机。现在777-312的客改货工作也已经稳步推进，以色列航空工业公司、蒙马、堪萨斯改装中心等都在加班加点。以色列航空工业公司的首架改装货机也已经成功试飞。由于一架客机的改货收费高达4000万美元，非常的有利可图。现在有消息说，就连泰国也都想做这个生意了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